请点传师慈悲。乾道鞠躬，坤道鞠躬，点传师好，请坐下。喂喂，无声，无声。上天慈悲啦吼，今仔日回课完，我今仔日吼课排落啊，要去咱做一个交代比赛，好个大家讲，一定爱去，上天慈悲，声音袂好伊，互我讲好啊，去看卖啊咧，但是今仔日有请有美的哩啊，吼，互我今仔日咱小人感恩咱上天，互我跪谢真济啦吼，伫即个参会当中，伫修办道，互我太太拢一直讲，经理你诚心拢无够，拍拼无够，认真无够，会地咱上差咧，所以伊就一直讲经理。咱点拜你的课，这是你的责任。求上天慈悲，求师尊慈悲，讲煞也无声。我好啦，求啦，但是上天唔知要准，唔知影。所以互我今仔日带着三分的殷情，7分的热情，足10分10，去互咱看一下。我来来一个，希望大家原谅和学过错真济，修了无好，上天用这个嚟考和学，和学会再接再厉，今仔日和学起来，原来应该来学咱布袋书做书呀。讲经，知影知，唔知唔知，敢有人知？知哦，行，清汤安尼当金刚锁阿台所以即安尼讲落，你若艰苦，我较艰苦啦吼。拄着有声，这足体，互我含咱分享，就是讲。百恶同下，会当做就尽量做，唔通等家己想要做，无机会呀。人生难得会当来世间走一转，佫会当得到，佫会当亲口所说，佫有事实无？咱烈日门墙。互咱会当有新春回过2个班，要互咱这些修办的当中，继续来咱加油，继续来互咱做助力。新春献出咱的愿力，回过扫掉咱的恋爱，扫掉咱的报酬，这咱真正爱珍惜。大家拢在看咯，拢讲你今年勇敢泰山的啊呢。但是讲成要规方对我人讲，泰山办我哪会办啊？幸福不是你我的，是借给我们的。个人招来的时间。当地无人知，但是这当地当中，拄着偌济困难，拄着偌济劫难，无人知。但是修道，身体海气，人生的关键，世尊甲咱讲，生死事代，人生人迄社会人
阮先生来讲，人生除了生死，其他都是擦伤，所以说阵甲恁讲，我咱伫遮目睭起去，一个小小的，剩偌济，剩一盒鸡腿，咱吃好啊，就解药啦，90%都对，可能90%、99%拢对对的。毛线哦，一个关键来啊，灵性要对对去，咱有咧想无？咱有咧思考无？一天下后诶，会袂？有上好是歹，袂有上好是歹，但是歹伊嘛是会来。较钱，长老前辈较钱，比户外较钱的较钱，今日就看得较少啊。户外今年当这影响71岁啊。你较想，要靠伫这个世界，若要靠咱流连外国，以前上来算，不到20年，有够无？20年有久无？好啊，92年领命，传言到清114年，几年啊？20，这个啥是？22年啊，有够无？紧，所以好啊，伫遮甲咱做一个深深的抱歉啦，一个生活承担。话拢讲，要来听你经理讲好听话啦，是为人讲拢常常咧讲啦吼，是讲含互就一个言行咧，讲起来，而且互咱做一个深深的抱歉，一个为生活来承担，互你听艰苦，互艰苦，就互咱身强术的落学，伫阮校第3条内，一支的啦，互有骗你啦，讲比互较来啦。嘛较深入啦，嘛较好听啦，安尼啦吼，是因为讲一课落摆安尼，所以临时参袂较好，今仔日你爱来做啥？做有理的上天啊，要互咱讲，互咱讲，上天啊讲，一个身躯都袂稳准，无法通讲，无法通讲，就以前，所以重视课程，能耽误安尼吼。互互甲情形报告过啊，情形讲可以啦，身体就安尼嘛吼，毋是互无爱，所以伫遮互甲咱伫即个12万元的保险过生活的当。感谢点传师慈悲，乾道鞠躬，坤道鞠躬。请神讲师慈悲。乾道鞠躬，坤道鞠躬，讲师好，请坐下。喂，咱有情人各位讲师，以及咱在座诸位今天来宾，咱大家早安。讲师早安。希望天天出席啦吼，有这个了解的机会啦。讲起来，咱大家拢知影啦，今仔日这场
是互我爱徛起来。咱以往的火锅班吼，拢是咱建老师来担任啦，实在紧在无即个特性啊，都无法度，拄啊顶了就拄啊咧艰苦啦，这昨暝吼，互我拄啊应该差不多7点吧，无记毋对啦吼。刚刚接到一通电话，咱李店老师敲互我啦，伊讲吼我真吼咧发烧，哪有咧疼，明仔载有可能无法度讲啦。你要有心理准备，你先准备一下，吼安尼。我明仔载吼，差不多7点10分的时阵吼，看卖啊，吼，若会讲就我给你讲，若袂讲就吼，你甲来。我讲好啦，我互我咧应即句好吼，好啦安尼啦，毋是讲感谢上帝，感谢店老师准备好啦，好啦，为什么无法度啊？店老师咧艰苦啊，我嘛是爱食。到尾啊，过无偌久吼，我搁带同咱店老师讲啊，我同店老师讲，店老师准备啊，迄明仔载搁准做你小摕吼，若有咧疼，我莫讲啦，因为吼，若有搁疼搁讲吼，会搁愈严重啦，吼，安尼啦，若有疼，除了爱食药以外啦吼，其实上好的治疗就是莫讲话啦，即项收声共款啦，你若收声去互医生看吼，医生一定甲你讲一句话啦。哦，讲啥物话？你就较莫讲话就好啊，意思共款啦。所以今仔日李老师吼讲起来无简单，就拄仔伊起来嘛讲要10分钟呢。我感觉讲伊这10分钟效果比互我咧讲2点钟更较好，你敢知？为虾米？你顾精神，你袂空钟讲啊，搁有法度去讲10分钟，迄若互我早就无来啊。真正个早就无来啊，伊搁有法度起来讲10分钟，当然迄10分钟是对伊来讲真痛苦啊。迄伫无声的当中，若有咧听迄个夜间的差不多10分钟出来安尼啦，精神可嘉。咱这李店老师有一个特色，伊也互我2个大电脑兵，吼，也互我大电脑兵，因为以后天来讲，伊是阮姐夫啦，吼安尼啊，这若毋捌的，互我介绍一个安尼啦，伊是阮三姐的先生啦，吼，互我叫伊姐夫。伊后天来讲是阮姐夫，吼拢住伫西庄的安尼啦。若伊先天来讲是迄个点文书啊，吼安尼啦。互我讲下面也足亲近，吼下面也足亲近，就若拜三咱2年的班，互我就早伊来，吼讲下互我后面接触的机会足济啦。咱点文书当然除非讲道理高讲以外，这咱逐个知影。有一个足大的特色，这是也互我拄仔电脑兵，吼伊的特色就是讲足坚强，足敢、足勇敢安尼啦。互我的特色是啥？你敢知？做软正做无哪做惊死安尼就对啦。真正个，我比如一个例啦，我讲一个例子啦，来去做参考啦。一般咱若去做兵的时阵吼，咱这查甫若去做兵，伊一般拢会安怎求啊？若做兵啊，拢会安怎求？你若咧抽签，一定拢较希望抽到上好的，歹去抽到迄个。金马奖。签王的海流啊咧。只有逐个嘛安尼。你敢知？互我咧做兵的时阵是安怎求？我无，互我咧做兵之前就请教，吼安尼啦。做兵之前请教，互我伫咧烦恼一件代志啊。以前互我做兵是民国74年，迄阵食素食无普遍，民国74年，迄阵互我做兵的时阵74年。当然互我，咱就72年请教。伫做兵的时阵，我就安尼行行咧，去军中请教，人啊，买咧煮互咱食，互咱是免安食。我就行行咧，互我的人搁行草咧，去若去用草到免啊，对，食都无方便，搁去用草。互我真啊规日附近逐上咧求，你敢知？求安那？上咧猪鼻啊，我来求2项啊，上咧猪鼻，你就互我要去做兵哦，互我素食较方便。素食方便啦。第二，互我做伙较可爱，莫伤臭。我真啊咧求啊，我无骗啊，我真啊咧求啊。你敢知咱你点啊算哪求？伊讲的，你若有机会，你去问伊。大概是安尼啦，伊讲吼，伊求吼，去做兵就较艰苦啊，安尼啦，去操的无要紧啦。有人安尼求的，我听听拄仔伊一个安尼尔啦。讲大家嘛拢求做兵我较轻松的，伊求讲吼做兵就艰苦，我较操的无要紧，安尼啦。互我后面电脑兵啦，上咧注意啦，你着我做我较轻松的。
迄个吼，迄个食素食就方便啊。啊，我迄阵咧做面，一咱行行咧，啊创啊，我食菜面啦。一年只自备，咱2点钟自备，啊，搁有一年只自备讲吼，伊拢做袂啊，因咧拢已经行袂啊。啊，你着炸罐头去安尼啦。我今仔做饼的时阵，就换一罐罐头去，你敢知？准备要来遐，准备食罐头，做饼就食罐头安尼啦，已经准备去啊。啊是讲吼，真仔上免准备啊。大家咧求吼，真仔研究成员天必上志。咱伫电脑先机讲着我较艰苦，伊真仔做了足辛苦。伊去互便利当去个啦，你炒一个吼，就伊会堪去炒啊。哦，伊真仔做饼真仔有辛苦个啦，真仔炒一个唔知要哪讲个。啊，人伊会堪一啦，无差啦。啊，互我真仔平安运足好，你敢知？我经讲吼，素食较方便啊，真仔较轻松个，真仔有影呢。互我后步抽签，唔知影咱后边咧便利金币兵通关无去安尼啦。这无兵，这无金币兵啊啦，迄是较早有前辈做啦吼，到金币兵啊。啊，这拢猜测啦。迄去通关府偌凉，你敢知？迄互我拄仔做兵拄仔伫丰原，台中较早叫做台中县，啊，这已经县市合并。吼，啊，较早还未合并，迄阵丰原，通关府就是丰原车站对面了，就是通关府啊。互我拄仔伫遐做兵。啊，拄仔，互我拄仔咧受训2礼拜食罐头尔，剩咧去拢咧只有讲方便的，因为阮通关府边仔拄仔一间素食馆。互我搁咧选工，啊，阮伫通关府咧摒扫地啦、油漆啦、啊烤草啦，啊桥袂平啦，啊通关府咧做下工课安尼啦，啊送公文就送伫外口喙，记者起来就实在我安尼啦，若要去外口食就去外口食啦。啊，若无喙，就叫边仔的迄间素食馆，就互我送便当来啦。今仔有影上免自备，互我吼真正食足方便，拢免家煮。啊，搁落来吼，搁轻松送公文，我爱讲，安尼一个记者徛会嘴，实在我。啊，一个互我一干项，我徛去遐山顶。啊，我一公文送了。啊，徛去山顶，拢我的时间，省了我的时间啦。我从到山顶遐，安尼悠哉悠哉，一只汽车，迄阵拢骑汽车啦，咧公车啦，就公迄个算稳定稳的车，我伫遐咧纳凉安尼，伫咧山顶安尼，偌好，你敢知？其实吼，有一点会当看出啦，真正人的境界吼，就是安尼。伊较硬差，啊，互我较当正。啊，当然硬差就硬差，迄个业务啦吼，我人做点老师啦，啊，互我做工师傅啦，讲拄实在啦，那无简单。今仔日咱徛伫遮，那无简单啊，互我做总者，互我是口才歹，胆量无志气安尼啊。这毋是咧讲，迄别咧讲欠伊，你问啊，新工师傅啊，你做欠伊咧，无呢？互我讲的拢属实的呢。真正第一，互我口才歹呢；第二，足无胆呢。无钱呢，烦恼无钱，互我是拢咱2点钟拢叫互我讲哎呀，互我较行，伊若无叫互我绝对袂行。我都含问讲话是要叫我做啥物工事啊？吼，喂，好，安尼，我唔知影讲大拄仔迄个歹句对啦吼，我咧讲得甲我做厝诶，无，吼安尼咱咧听有清楚啦吼。啊，吼。他讲起来，较早迄阵，咱讲出书面代志，啊，就那我今仔讲这跟咱题目有关系哦。你嘛想讲，我今仔只讲的拢凊彩讲的，这拢有关系。啊，当然先讲一个事实的代志啦。较早我甲翁太太咧行的时阵吼，阮两个无咧讲话咧，讲到人安尼，人个无咧乱来，就嘛要甜言蜜语啊咧讲袂煞，我都毋知要讲啥，两个喙，伊惊伊，我惊我，我无骗你啊！人啊，到尾后一间咱2点钟问互我讲，啊你是会合袂？恁两个合袂啦？我讲会啦。伊想讲我两个拢无咧讲话，我嘛是袂合。啊若袂晓就看要切，我讲会啦。啊就我都毋知要讲啥。啊若毋捌互合的，以为互合讲，咱像 A 教的安尼共款。我毋知要来讲话，啊，互我感觉讲话足艰苦的，你敢知？那上好拢莫讲，啊，渐渐坐伫遐上好啦。啊，讲话不经意啦。啊，你想安尼要哪做工师？
做工师的基本条件就是你口才爱好，无法度拄着啦。无我头拄仔讲的，我头拄仔求上天慈悲讲，互我做兵吼，迄落吼较轻松的食菜吼，较方便的。啊，上天都拢答应啦，啊，佫无答应你嘛是求啊，啊，所以互我就认真讲了啊。啊，人做叫咱做工师，咱就爱做。啊，佫袂晓讲，嘛爱讲甲会晓讲。啊，无胆，你嘛爱讲甲吼，有胆安尼哩。互我较早徛起来时阵吼，要起来进前，当然即种紧张嘛，紧张甲你敢知影啦？会发烧，我真安尼，头壳安尼摸烘烘啊，啊严重你敢知？迄吼，迄真啊讲甲会流汗咧。迄个即个天光吼，着爱穿底衫讲道理咧。啊，着伤紧张，啊无法度啊，着无胆紧张，吼啊口才歹，啊当然你啊一解练安尼来练，吼无法度，咱管你经历无诶，吼啊着求上天慈悲，互咱较好做兵，真啊上天慈悲，咱着以后好伊讲了啊，啊到尾啊公司做无几冬，你敢知你念老师搁一个业务落来，搁啥物业务你敢知？讲吼第一阵伊做点人事啊，较早迄阵是做领业，吼，啊来就做点人事，啊点人事了，就互我讲，你迄个去换一个班，我讲买点人事处理啦，我真等咧讲无偌久，无出知啊，叫互我换班啦，啊咱高雄遐有中级班、中级班、高级班啦，我讲这完全无我讲，我做工师做会焦头，我就阿弥陀佛啦，去换班。啊，要负责一个班，咱要成全，你会当私底下先准备道理，讲问啊在要讲啥呢？你换班是无咧准备的呢？你今仔去了，你要讲啥话？你是灵机应变来跟你讲的呢？20-30分，你爱家己灵机应变的，毋是事先互你准备。我无法度啦，到尾啊，无偌久啦，这有哪是天的安排，我也毋知影。无偌久拄啊拄着我妈妈破病。发豆病啦，去检查了，伊个百会有叫啦，百叫有会啦，歹势啦，百叫有会啦，我就带伊去医检查，啊去医啦照 X 光，你输尿管了吼，一粒爱注意哦，有一个肿瘤，哇，就烦恼啊，啊到尾啊吼，迄个医生算较出钱，较少年，我想讲安尼代志严重啊。我阮兜的人安尼，大家都参考了，决定讲爱找一个较好的医生。啊，伫高医内底找迄个上有名，啥物名我莫讲，上有名。哦，啊，佮靠近司机讲呢，迄阵拢挂袂入来，迄足有名医生，我讲你若伫遐大病院，若有名医生，你拢挂袂入来，我靠近司机挂好啦。哦，啊，互我着靠近司机挂好，今仔日挂入去，互迄个医生看。迄个医生佮加超音波。跟核磁共振，跟输尿管镜，全部的检查拢甲做甲好，做到久的，做了，然后甲阮讲，迄是恶性肿瘤。哦。输尿管倒手病啊，正手病我袂记起来，遐有生条肿瘤，伊的判断是恶性，但是爱去切片才会知。爱讲你既然要切片了，你着开刀落会当挂开，不管良性恶性，你着开着当挂开安尼啦。啊，良性恶性甲去检查啦，一定爱切片嘛。啊，互我迄阵真啊烦恼讲，讲来真啊足烦恼。啊，我着求上天慈悲，希望讲即件代志吼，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啊，互我吼尽量去讲了完，安尼啦，互我着安尼发愿哩。啊，若无够的吼，我安尼啦，互我着安尼讲了完，着安尼下愿嘛。啊，到尾啊，拄啊。去检查，无要紧，伊送入去感觉送入开刀，啊开刀开出来了，伊迄出医生要开进前，要甲阮讲一句话啦，进前，讲这吼有可能膀胱嘛爱挂，哇，听着就烦恼。哦，迄输尿管，迄若癌症一直延伸到膀胱嘛爱挂，你著顺便爱有心理准备哦。听着就愈烦恼，啊烦恼无效就求上天就好啊，都透我大，我著希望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结果开出来了，医生甲阮讲安那，毋是癌嘛，迄一粒石啊，才结石尔。我查者，
结这了，伊出来了吼，伊咧开刀，开了了，规个腰开尾一半。我针烧啊，尔是安怎会开大刀啦？开尾一半啦，一个腰切尾一半，偏偏互切断去，安尼才对啊。伊讲啊，都开入去都无看呀，无看了，就伫遐找啊选，挖大坑啊。结果找到尾啊，讲原来是下骹遐一粒石啊挂伫遐。哪有法度？你要来讲误判呢？就啥物拢检查过啊，核磁共振输尿管镜，就啥物有诶无拢检查过啊，佮讲肿瘤，才出来比较这个。我感觉讲吼，这到底要来讲是误判，还是讲上天注意？我是相信讲上天注意啊，安尼啦。因为遐啥物检查拢检查过啊嘛，迄石啊甲肿瘤是无共的，尤其是输尿管镜，伊咪照一个照就是知影嘛。哪像你这胃镜，你着胃镜出落，一个就知影，佮想讲。讲开了无啊？免安讲。我迄阵一路面讲，我再开大刀，无要紧啦，阮直接开尾目，开尾目就好啦，无要紧啦。安尼，若无真正恶性肿瘤就好。我就足感谢足深，上天慈悲，真正二流神君天理重视。好，我今天讲好啦，我伊就叫我我就话啦，我实在吼，能力足歹的，真正是吼。口才歹，能力歹，感情歹吼。佢叫我航班真正是要做大，你敢知影？一段时间才要做大。然后定安尼尔，初级班完了来个二定的班讲阮好，反正你这功课来答应，来换二定的初级班哦，来个换二定的讲师培训班，来个换台北的迄个讲师培训班哦，好啊是安尼。较早是拢卖拜托啦，你叫别人来，我无法度啦，安尼啦。一定后头做大啦。即摆因叫我逐班拢换啦，安尼啦。你讲我就讲答应啦，安尼啦。即摆来个有迄个语音啦，咱语音逐年咱练经理啊，我伫遐咱本人练，咱伫遐吼研究着做大计，咱语音单日无去啊，我去了完安尼。互学班吼，一年开枪，走几公里？走4万公里。哇！安尼开了，安尼开，我一年就走4万公里啊，4万公里总有得走啊。有可能每一工几乎拢办啊。拜的是咱遐高级班高级班就咱2点钟4负责。搁初级班就互我负责。落来搁二定迄个初级班互我负责。搁落来搁二定迄个钢丝培训班互我负责。搁二兴的迄个叫做大经的研究班。来个迄个台北个迄个钢丝培训班安尼，只有当时逐工走，规摆走到尾班。哇！其实是讲啊，我若无经过这代志，我绝对袂去答应啦，我敢保证啦。你无可能哦，安尼逐工我走，我一班我就足厉害啊啦，叫我换一班就足厉害，逐班叫我换我有可能。我拄着，感谢上天慈悲拄着。你搁真正好，其实短命你生命医生你都爱做啊。这人的个性就是，互我感觉讲，我今仔徛伫遮，感恩上帝慈悲。今仔日咱就是伫这个环境大汉，我们就是在道场成长。咱甲外口无共咧，咱咧成长，迄伫外口嘛会当成长。比如讲一个董事长。一个董事长要培栽培伊囝，去接这个企业，伊会当训练啊，送伊去外国留学啊，对，大训练啊，互伊有能力人去经营这个企业啊，是毋是？伊迄种训练的是咧训练能力。今仔咱伫道中内底咧训练咧，咧训练啥？咱大家想看，道中嘛咧训练咧，你像我就是安尼训练起来，实在讲吼。足大点足小见的啦，大点教你做勉强的，但是都拄着啊吼。钓老师咧讲啊吼，实在硬着头皮吼，无做都袂使啊，安尼啦。我是拢安尼起来啦，一班安尼过吼，今仔互我敢徛伫遮。我若较早一点啦，体，今仔互我无可能徛伫遮，互我敢安尼讲。互校人讲的咱迄个关难过咧，一关过一关咧。互校有过关走陆续安尼。走到出走不离，我无骗你咧。
哦，还有那经过人讲会讲，会紧张到袂紧张的呢，就是在道场当中让我们成长。啊，咱今仔日这成长叫做什么？充实的回来。哦，所以讲，我一头都讲我这哦，你嘛想讲啊，青教师啊，你讲要关念经啊，讲的是和今仔题目有关的呢，有啊，叫做充实的回来。那么经过一站到一站，你免怎充实？咱的德行免怎会活起来？大家拢有德行的，但是你无经过计划就无咧，无经过计划无咧，人拢伫勉强当中成长的咧。找几个讲足自强的好，啊伊就安那，找无几个，我毋敢讲无啦，找无几个。要像绿洲迄个境界，找无几个，大部分拢是吼，你拄着啊，你无就袂使。毋是我足愿意的，但是已经行到无路啊，我无安尼就袂使，是毋是安尼？咱像情况嘛共款啦。有当时啊，我要叫我请教食早啦，有可能啦，我一顿无吧，无可能。我讲有当咱代志拄着啊，你请教请落，你就食会落啊。真正有影，无拄着就知。所以道场其实甲是真正要互咱成长的，伊要互咱培养咱的德行，啊，这等下甲咱研究。咱无经过安尼，咱都袂大汉的。无经过安尼，咱袂大汉的。大家嘛讲啊，平安大汉钱，啊万事如意，啥无爱安尼啊。但是若逐项拢万事如意，咱人就袂大汉的，晓得无？逐项人拢顺利，互你安尼好安尼。要爱钱就有钱，要健康就有健康，要啥就有啥，逐项拢就互你啦，你爱拢互你啦。咱人袂大汉的，就是你无爱，但是你到尾你会接受安尼。我听安尼讲，比如讲，咱何老前人做几代嘛吼，讲有大牺牲，啊有大牺牲嘛，啊互我是家己安尼想啊，你看伊牺牲财产，牺牲家族情啊，牺牲性命不顾，牺牲苗族咱干吼，足侪牺牲嘛。我是家己安尼想，毋知对毋对咯？伊遐尼济牺牲嘛，有哪是环境甲逼出来的？为虾米呢？因为伊要来到台湾，吼传道的时阵，拄啊好大约轮头，啊轮头要安怎？啊袂当转去啊！啊你想家族情也无办会使呢？安尼啊，你家族情啊，伊毋是不好的人呢，老爸老母囝己是谁，搁伫大陆呢？如果今仔若大了无路通，应该讲伊嘛是一段时间会转去看者，看伊爸爸妈妈一下，人之常情嘛。你哪有可能讲啊，就会当转去，毋转去啊放爸母伫遐，啊爸母若老啊免啊，对哦，一定会啊，就有当转去你就转去啦。但是大了路通就无法度转去啊，无法度转去免啊，家族情啊就爱转，你无转嘛爱转，我安尼讲，咱大家想看，哦，咱人其实逐个朋友拢绝对不会有错。毋是大家拢爱利益，毋是大家拢爱吼只针落去啦，无人爱安尼啦。但是环境甲你逼，啊，用另外一句话讲，你啊咧请，你啊咧栽培啦，啊看你会砍一个啦。你若砍一个，你就会成长啊；你袂砍一个，就往准拄煞安尼啊。袂砍一个准拄煞啦。哦，所以讲伫这当中啊，大家做参考。啊，我今仔日当然啦，咱今仔看着穿这个衫就知影人才，毋是点老师。今仔这个辉哥班应该是爱穿哪些个点老师较对，啊，就无法度。啊，人讲无有使买，摆摆有思想机。我毋知啥物叫做摆摆有思想机，啊，咱拄安尼讲，我对人安尼讲，啊，若无有使买，我就知影。啊，牛较较有力啊，啊，当然要做事就用牛啊，啊，无牛你吼马是高走，但是无力，人较无像牛遐有力啊。啊，无就使买哩吼，啊，当然咱理了所以道理较深入，吼啊，所以学校我多用伊个内容，我无多用伊个内容，啊，就用迄个家己做，啊，专门临时打出路安尼，这方面这打出路安尼，吼啊，就大家做参考，摆摆有思想，吼啊莫计较，吼啊咱吼，人有加讲一句话，讲叫做啥？爱依法不依人安尼啦，爱依法不依人啊，吼，莫讲啊，这讲师咧讲诶，这讲师咧讲，我听到济啊，无啥，爱托安尼今仔日有菜你来讲者，爱依法不依人，你看这句道理对毋对？若对吼，大家拢爱做，我拢时常讲一句话啊，
今仔我讲的道理哦，毋是我已经做到我讲互恁听。今仔互我讲的道理嘛是互我家己爱去做。安尼啊，所以讲即句道理若好，大家来遵守，互我嘛爱做，恁大家有哪来共同朝这个目标。啊，莫讲啊，迄三讲的，迄着爱怎物人讲我较免听。这安尼吼，这有哪着上的？这点老师讲啊，这老这讲的赞一句赞。啊，这个阿和我讲的，哎呀，无啥，我嘛晓讲。啊，咱若安尼就比依言不如法，安尼就较不足。今仔日咱来预防，虽然讲今仔日互我毋是亲老师的，但是咱有钱哩，咱若听有哈，啊，就大家共同来努力，安尼。啊，若讲感觉你讲安尼我无啥认同，啊，就放一边，放一边安尼啦吼，啊，大家来参考啦，好啦，顺利啦。今仔算例外啦，这自有史以来吼，无迄个讲火锅丸是人才徛伫遮啦，讲就是安尼啦，啊，就无法度，这就有哪会随缘啦，吼，啊随缘就对啦，啊今仔日呢，我含咱参考这个题目，其实当我讲的迄啦，拢无离开充实咱的定位，今仔日你今仔日拄着啥物逆境，你道场当中哦，你担着啥物职务，你拄着啥物逆境，拢一咧充实你的定位呢。你伫外口学的，是外口的财源的无共的，偏偏你食苦呢。偏偏你克服困难，无共呢，你真正无共，咱大家去体会看出，因学的是平等的，咱学的是德性。伫迄逆境当中，咱去德性，咱大家来参考。啊，倒来了，咱先来，啊，拄仔已经讲足济啦，这拢含即个题目有关的啦。咱先来讲啥物叫做充实啦？讲啊，充实就好解释呢啦。啊，遮简单的就好讲。一句足简单的，有当时啊，你搁啊认真啊想，咱昨点老师今仔就无起来讲，啊无，人哋讲一句话讲，道理是用初世语面为玄妙的。看你安尼看咧，充实足简单啊，充实有哪人好讲？但你认真啊想，啥物叫做充，啥物叫做实？好，咱感觉上过这句话。啥物叫做充啊？我安尼来讲，啊充就加落来叫做充。我比如一个呢，比例咱较好讲，咱像我这个年纪的啦，像我互我这个年纪以上的啦，应该捌看过人咧读册啊，读册啊，啊这真卡毋知佫有无，应该有。较早我伫互我细汉的时阵，就看我爸爸咧读册啊，因为我咧算三合院，啊三合院因咧册啊若挂过来了，就来三合院啊，你著大名要拍，啊爸爸来了爱缀。缀来嘛，布袋啊缀册啊，啊缀来了，安怎缀呢？有本机本，啊然后有一个人就布袋天后摊落开，啊本机就册啊不开了啊缀落来，叫做册。啊一人缀，佫有一个动作，咱毋知敢知影。哦，安尼顾伴咱这人老一句，看人咧缀册啊，对，这个你家己安尼用啊，你叫做怎样册？毋是一直缀落哦，毋是讲我一本机、两本机、三本机好，我册啊内缀落，毋是安尼吼。你着爱缀一挂，啊然后呢，直册的，缀一挂直册的。你咧缀的时阵叫做唱，你咧册的时阵叫做信。为虾米？因为你缀的时阵会完合嘛，你咧册的时阵记会减袂好。啊，你无册，伊是袂实的哦。啊，所以讲你要信，你必须要减落来哦，是不是安尼？你忠实就咱咧地册啊，你无冲袂用钱。啊，所以咱今仔日第一爱先冲，啥物要冲？你去听道理，你去看经典，你去研究，你找，你叫你咧冲呢。但是你安尼冲无够呢，咱日日惊听道理了无够，要听足济足简单的。经典要看足济足简单的，你只要若有时间，我讲3本10部经，几年你会当看到了呢？你着拢莫想法，对透早8点开始看，看到下晡5点安尼。你伫遐车来坐，你看一年，你会当看偌济经典？要看足济经典较简单，是迄个要搁信较困难。
啊，你要做足济咯，足简单啦，你要办足济足简单啦。修心就足困难啦，足简单就是安尼啦。就咱逐个生活，我较早拄着啥物代志拢会想。啊，这修行已经30-40年，你搁也想我讲，你咧气消偌济？有当常常会讲吼，我也消无偌济。有人道理听足济啦，经考足济啦，道理讲过老条啦。但是这点气吼，我想消无啥济呢。啊，本来足够搞超烦啦，足够烦恼啦。吼，这经过30-40年，咱烦恼心减偌济。较早为着啥物代志吼，放袂下啦，无就麻烦啦。你咱拄着即款代志，咱搁放袂下，搁会麻烦袂？听像是讲30年过啊吼，哪像拢差不多安尼？为虾米？因为减过了。家有减的你无，安尼。减的无，你心中遐侪物件，你就艰苦咧。修行是煎熬，地血是煎熬。地血是假话哦，我学啥你就知影啥，我袂晓规只学解规只，我袂晓英文，我学解英文，我毋知影啥物也做 AI， 我学到知影啥物做半导体，我本来袂晓拍电脑，真会晓拍电脑，是毋是安尼？知识是累积，你毋捌到尾你就明白。修行是简化，你的心中减偌济物件，迄是你的功夫。你心中若搁足侪物件，表示境界搁无够深，有聪明无深，无百堪拍。即地仔看的，地仔咧遮大地，结果也无偌重，拍。所以讲我爱用这句话，大家做参考。就你紧讲，为学而学啊，为道而顺，迄叫做教。咱要冲的，为学而学，当然话咧解说吼，即个学。一般拢解说做利益，当然在人安那解说无迄落，我毋是讲安尼对啦吼。一般是解说做利益，但是我是家己解说，我是家己解说，我这讲无好哦，毋是我毋是讲迄个解说做利益的拢毋对，我讲的拢对，毋是安尼啦吼。我是第一个业叫做教，为道而顺，第一个顺叫做业，后面在倒边。学本来就是教啊，学毋是讲啥物好甲毋好啊，对甲毋对啊，迄无迄就对甲。学的物件就是知识的层次呢，你头壳的物件你记的呢，毋捌的你到尾啊你知影的，迄叫做记的，迄叫做记嘛。你袂晓做的，到尾啊你会晓做。迄叫你伫学的当中，你就愈来愈捌代志，愈来愈会晓，安尼嘛，迄叫做学嘛，一定是愈来愈增加嘛，人之常情嘛。但是学着我电脑边。学到是愈来愈减，减到你心中愈无物件，达到清净，就是你的功夫，就是你的境界，迄叫做分。减到零的时阵，你就成佛啦。但是咱大脑有可能变啦，我心中哪有可能无物件啦？你今仔日甲我讲下啦，你即张道理讲了我歹，你认到歹去了，敢好啦，拜托的啦，我听你讲道理，我艰苦的。搁准做讲，互我灵感会起来，互我转去嘛呢？吼。真正讲啊歹去啦，你头我讲到咧，我嘛灵感歹去啦。咱若讲的，免讲甲生死啦，免讲甲大啊，真正免讲甲大啦。那一句话我吼，3暝3日咧就伫遐咧想啦。若搁拄着迄就无影的呢，就无影是我就无影，结果人逐个拢胡闹讲咧我做的啊，互诽谤啊，咱吞下来。迄着爱减的功夫哦，我看你功夫减偌济哦。若生做者心好，迄也无三重就无，安尼表示讲较歹呢，咱境界无够，嘛管法啦，毋通管法人啊，管咱的境界无够啊。因为环境咱无法度控制啊，咱敢有法度控制讲啥物人，某人，你一定爱同我讲啥物话，你无法度控制。我爱讲你无法度控制人，逐日讲啥物话。你竟会当控制讲你用啥物心境去听这句话，你会当安尼做尔？咱会当安尼做，所以讲叫做信。信就是减法，愈减愈无减，就是你就是成佛啦。为道是极顺的，为学是极难的。所以讲一个加一个减，迄叫做创新。
今仔咱来道中就是咧创新，伫创的当中，互咱明理，互咱知影道理，互咱见，互咱做足侪工课，袂晓的做甲会晓，捌的听甲会捌，安尼叫做创。啊，落来呢，落来私底下国去实，实伫你家己的。好，啊要创较简单，要实较困难。好安尼啊，所以讲，你若看中国讲一句话，我大学，歹势，互我做，看了就应该是中央。如切如车，食大学也如动如无，食自修也歹势啦吼，改一下家己改。好，改啊，中央的，中央嘛吼，我这领导头壳讲，昨暝困了要啥好讲。这等于就听，互我大学嘛，大学就歹势，安尼，互我点啊，嘛毋是点啊，这头壳讲，昨暝互我接到迄通电话，就开始咧想道理啊，你敢知？我就开始想讲吼，因为对老师的道理我无得讲啦，无得讲，咱就家己想啊。就我就开始想安尼，是一个昨来去班，我是昨去班的啦，昨去班就6点就起来，互我是拢足晚起来。6点对我来讲足早，你敢知？人袂讲，我5点就困袂去啊，5点就起来较济啊。但是每一个人嘅生活，迄个作息无共咧，我拢困到7、8点的。我咧上班有当困到7点半呢，我咧上班拢困到7点35分。我目前啊拢记7点35分，讲吼，新公司话你真正吼，含迄5分你也要卖，你着规矩定7点半，你啊7点35分，无法度，我这个人中病，我要爬起来做勉强的。为什么7点35分爬起来佫会好？因为阮咧公司就伫阮兜附近，互我开车15分就到啊，互我开车15分就到啊。所以，互我咧上班上准时啊！阮专公司拄啊，互我上班上准时，你敢知？啥物叫做准时？8点上班，互我靠路，逐个拄啊8点差无几分安尼。上准时的拄啊，互我，话拢6点半就去啊。话迟倒的，互我就是控制到8点，7点58、7点59、8点1分、8点2分，因为阮公司吼8点3分才算迟倒，你若8点2分59秒。佫无迟到，我起来7点35分起来了，洗面洗嘴，然后出去买早顿，然后开车去公司上班，然后到上公司食早顿，去甲我口头答转落，8点2分58秒，免请假。有一下转落7点58，我嘛甲阮同事讲，啥物人我都像我安尼，遮尔准时的，差1分的尔。无人我都像我安尼，互我咱讲到7点35当然真体育啊，佫拄好先困。今仔日吼，昨是6点就起来，昨互我6点入班，互我昨入班啦，今仔日。当然今仔日就免讲8点准时，我只要8点40分有人来，我就困到6点半咧，佮头半点钟，昨是困到6点，今仔日是困到6点半咧，会透一路透，会当困一路困，嘛起来再佮讲到拄久，就包。所以讲大学内底，这是大学讲，有切有错食大学，啥物叫做大学？大学就是咧威学啦，威学跟技能啦。你以前捌听过金刚经，今仔日听过金刚经了，你知影讲，金刚经咧讲啥？以前你毋知影，捌学过大学，今日去听过大学，知影讲大学咧讲啥道理，你知影？所以讲你经过10年、20年、30年了，你看你会当听偌济道理，捌偌济道理，叫做清楚，叫做大学。切磋甲国防有啥物无共？切磋吼，迄人看咱当然有机会来看解说。切磋的意思就是过去古早人自古教，咱若来看解说叫做自古教。啥物叫自古教呢？就是讲古早人伊会做一个工夫，爱工
功夫有当时啊，拢用迄个骨动物的骨头，啊无就用石啊。啊，你像迄种骨头石啊，要做一个功夫是毋是足简单呢？切切就好啊。啊，你要偌长粗粗的安尼，如切如磋，啊，就迄百里安尼，无安尼，如切如磋安尼，较简单啊。讲啊简单，简单啊。咱若伊咧刻一尊骨仔来讲哦，如切如磋就讲，你即尊骨仔要刻偌大、偌宽，啊，你咧叉箍你就当切咯。若要一笑切一笑的叉箍，啊，宽要偌宽，大概切切的了然后，哦，如磋就是讲，大概安尼，笃笃的有一个外形安尼啦，有一个外形啦，叫做如切如磋啦，迄是一个大概。所以讲道学，伊就是一个大概尔啦。哦，我听讲咱道理，我知影讲咱的自信本来清净，我知影咱的自信本来不是变，哦，迄个我知，迄拢叫做道学啦。道学较简单啦，啥物较困难？如动如难，如动如动就是讲开始目睭开始咧哦，好开始对迄游会入去啊。本来是切磋尔嘛，但迄个外形刻出来尔。落来了，你都开始吼，迄汤拢爱去吸，哦，迄一寡汤安尼死。然后迄目睭刻出来了，还佫甲磨圆圆，啊，你敢有生目睭啊？圆啊磨安尼，磨啊圆圆安尼，你都愈动愈磨，愈动愈磨，功夫是毋是迄较久？咱逐个想看。愈切愈好是较简单的粗胚，愈动愈磨就是较精细的功夫，迄叫做自修。自修有困难无？迄实足困难。人讲也要讲无较简单，要做会较困难。啊，我知影啦，好自信本来清净啦，不是不变，修到清净，你绝对修袂到。菩提自信本来清净，大家拢捌听过，道学内底大家拢有挂咱数。咱这清教以上的对一个捌听过讲，菩提自信本来清净的，但用此心得了成本的，应该就少啊。大家嘛知，啊，咱的自信大家拢有信。啊，不是不变的袂死的，大家嘛知。问题是清净要修几世啊？一句菩提自信本来清净，一秒钟、几秒钟就当听完。一部六祖大经，一工就甲看完。一部六祖大经内底，你要照安尼修14人修袂到。这叫道，叫做自信。所以讲，咱今日重新冲落了来爱信。实就是咧自修，修看卖。你修咧，你才知影讲咱有对一个不足。有咧修的人，有感觉不足。你若感觉讲啊，我无啥啦，迄个，包括你若感觉无啥，互我感觉咱无咧修。我看你讲一句话，啊，迄道理我听过，我知影啦。咱人修有当才修到尾后，道理捌愈济愈惊，看别人愈厉害。安尼啊，你看别人的物件足简单，看家己的物件就足困难。所以人是有盲点的，啥叫盲点？盲点就是你家己看袂到的，无啊叫做盲点。人拢有盲点，咱看袂到的。所以讲，一个人要知影讲家己对条毋对，甚至你有法度来改掉厉害，你叫自修，这叫自修哦。所以叫动，所以咱今仔日遮拢咧唱唱。听落，等于爱是骹踏一地，练看卖啊。安尼咱的德行到我度显示，后壁叫做结开嘛吼，你也是创新。吼，啊，落来迄个德行改，落来咱来看，啥物啊叫结开？哦，创新嘛，创啊个新，吼，德，这个多名德行啊，拢讲较简单的，就是安尼啦。我阮高雄遐有一个叫，好像叫黄德辉嘛，名号了袂歹，哦，迄辉安尼，因迄个辉就是公辉，哦，啊德是啥？德是公明的德是叫做明德，其实明德本来逐个拢有啊，实在毋免创新啦。咱逐个本来就拢有明德之心啊，即等下甲个时间若要到嘛，咱等下甲个研究啦，为什么咱本来就？啊，咱为什么太讲我强是即个公平的德行？啊，公平德行本来就有我太强势，吼，啊，
人大家拢讲，啊，咱老本来拢一尊好老，为虾米吼爱搁来还价，搁学道，搁直接咧跌倒，到咧老母娘叫袂倒转去，是毋是？咱拢捌听人安尼咧问。啊，咱嘛大家咱拢有一个佛性，啊，都有佛性，都伫天堂都足好个，啊，搁叫你来遮做人，哦，啊，叫来遮做人了，袂死了，搁老母娘搁安尼哭哭啼，搁叫咱搁转去，多此一举，对，都卖落来就上好啊，本来就是佛道上好个，代志会一流不退。啊，大家拢啊，咱本来就有一个光明的德性，啊，光明的德性本来就有法好好修。搁来遮咧受伤，搁落来遮个世界要创啥？啊，都卖落来就上。啊，为什么要落来世界？咱大家想这个问题，这等下后壁咱大家来做参考。总共就咱第一节课我讲到9点40分。哦，这课先让咱知影讲，咱每一个人拢有一个光明的德性，咱拢爱去来重新安尼就好啦。啊，后壁咱搁落来了，这个医疗是安怎，后面咱重新，咱大家较来研究。安尼好啦吼，好，我第一节课先讲到遮得了，啊，最后。大道起立。感谢讲师慈悲，天道鞠躬。